吃好了。我也吃好了。还剩这么多菜啊？没得事，老婆，你这儿拿个饭盒子我包起，明天我拿公司去吃。行，会过日子。哎呀，老婆，这个都好久没用了，你拿卫生纸擦不干净，你给我拿开水烫一下。你人事多，你上厕所还不是用卫生纸擦的？对啊，你咋不用开水烫一下呢？你咋不用开水烫一下呢？